八九四年十一月二日，国父孙中山在夏威夷檀香山创立平等会，这是中国头一个现代革命的团体，也是中国国民党建党的开始。平等会最早提出赶走外来民族，恢复中华，又创立合众进会的口号。1999年十一月二日，时任中国国务院副总理温家宝访问印度新德里，两边恢复完几啊十年的边界谈判，而且当时伫咧新德里的街路嘛出现几啊百个西藏流亡人士抗议，大声喊和西藏独立的口号。2014年十一月二日，迄台死金正恩的美国索尼电影公司遭骇客攻击。美国联邦调查局发现，背后总金钱是北韩，特别是北韩的骇客用台湾的网络对索尼发动网络攻击。